第8天，承認我們對神的需要。歷代志下20章3至12節。於是約沙法害怕起來，定意要尋求耶和華，就在猶大全地宣告禁食。於是猶大人集合起來，尋求耶和華的幫助。猶大各城中都有人出來尋求耶和華。約沙法就在猶大和耶路撒冷的會眾中，站在耶和華殿的新院子面前，說：耶和華我們列祖的神啊，你不是天上的神嗎？你不是統治列邦萬國的嗎？你手中有大能大力，沒有人能抵擋你。我們的神啊，你不是曾經把這地的居民從你的子民以色列人面前趕走，把這地賜給你的朋友亞伯拉罕的後裔永遠作產業嗎？他們住在這地，又在這裏為你的名建造一座聖所，說：如果有災禍臨到我們，無論是刀劍、刑罰、瘟疫、饑荒，我們在急難的時候，站在這殿和你的面前，向你呼求，你必垂聽和施行拯救，因為你的名是在這殿內。現在這裏有亞捫人、摩押人和西珥山的人。從前以色列人從埃及地出來的時候，你不許以色列人侵犯他們，那時以色列人就離開了他們，不除滅他們。現在你看，他們怎樣報復我們？他們要來把我們從你賜給我們承受作產業的地趕出去。我們的神啊，你不懲罰他們嗎？因為我們沒有力量抵擋這來攻打我們的大軍，我們也不知道該作什麼。我們的眼睛只有仰望你。全能的神，我們承認自己的軟弱，承認我們需要你。在面對挑戰時，我們不知道該怎麼辦，但我們選擇專注仰望你。求你除去我們的自恃，教導我們依靠你，信靠你的大能，信實與憐憫。阿們。